套乡地处江苏省响水县东南方，全乡人口约3万多人，生产大米、玉米和大豆等农作物。第一次来到六套乡的人会觉得房子矮矮的，灰灰脏脏的，但是在今年我们学校有了新的样貌。我的名字叫许林，今年11岁，读5年级。我最喜欢上英语和美术课。放学后如果有时间，我会把美丽的稻田画下来。我觉得秋天的稻田很美丽。现在家里只有12色的彩笔套装，希望以后我能有24色的彩笔套装，用更多的颜色画出我觉得美丽的地方。在学校里，我最喜欢跟好朋友玩耍的地方是在教学楼前面的草坪上。草坪前的教学楼是我觉得这个学校最美丽的地方。听说几天后佳能公司和立邦公司的叔叔阿姨们会带来礼物到学校，不知道会带些什么呢？今年呢，佳能和立邦的这样的一个结盟，可以说开创了在 CSR 领域里边的一个创新的形式。那么期待的效果是说1+1能够大于2，那么比每一个企业自己去做呢，是不是能达到一个更好的效果？色彩教室的活动，希望呢给孩子们提升自己对美的一个认识的素质，对孩子未来的成长一定是有很大的帮助的。我想这是立邦在我们原来未来上色上面一个往前再更迈进一步。今天参加这个活动，我想说除了家人的很开心，包括我们自己立邦的一些同仁跟经销商，还有一些志愿者，我们也高兴看到越来越多的小学不是透过立邦或是杜邦来捐建，而是更多的伙伴加入到这个平台来。大家也都知道，在立邦这边呢，也是开展了4年的 VI 上色，也是希望通过这样的一个非常色彩斑斓的这样的一个美好的教学环境的一个提升呢，为孩子的学习应该说带来一个更好的享受。这样的一个项目的合作呢，有一个硬件的一个提升，对他们来学校学习一定是充满了这个期待和快乐的。哎，你拍的这张很好，待会儿帮你洗出来。很好。大家出门好吗？还有我站的位置吗？现在学校多了佳能相机，我想拍下我和好朋友一起玩耍的地方，还有我们学校的教学楼，以及六套乡最美丽的稻田、最清澈的小河。我想把这些美好的回忆都拍下来。